结晶平台。最后我看完这个两痛都弱，患者气短不足一系，但是大气下泻，大气下泻大家都读过张喜红的书，升泻汤吗？生黄芪、肥脂乳、虫菜虎、秋桔梗、黑生麻，这是升泻汤吗？张喜红的，它是这么一个状况。一般而言，喘常常是结咳，咳不一定结喘，当然也有咳嗽型的喘，对吧？这个痰的问题啊，咱们老话就是有声无痰，有痰无声，这个咳嗽。现在大家也不区别文化了，反正是咳嗽。无痰也叫干咳，有痰的就要送出一点痰来。五脏六腑皆能令人咳，这句话讲的不错。但是这句话讲的也只讲了一半。五脏六腑皆能令人咳，但是咳必关乎肺气。注意，我们这里的肺是代表肺气，而不代表肺脏本身。肺气就包括从鼻子开始，整个到气管肺下。而事实上，现代的以西医的对这个咳嗽的认识，也照着我们的肺气起奏着。这个肝肺的关系，主要是一个气机的升降和不火行经和经目相关的问题。大家注意啊，咳嗽与肝相关的表现就是有痉挛性，注意这个字啊，有阵发性，有强咳性，肝主风嘛。上午曹老师也讲到了。还有一个调整气轻的话，效果也有痉挛、缓挛急吗？这个也是肝胃相关的。肺胃相关，肺的肃降与胃的通降和降有着直接的关系，所以通降、肃降是肺胃用邪的主要指标。在临床上的症头表现，最重要的就是这一部分病人常常不是有反流，就是在咳嗽的时候就呕吐，这个心肺。对这个心肺呀，大家完全不能理解有词。咳得过剩的时候是会伤心呀。这样的病人，我一会儿我给大家举例子来说明，不然这个听起来是太空洞。咳嗽会伤及心阴心阳，特解就完全不能平复。这样的病例很多。肺气，肺和脾的关系，经的关系，脾虚所致的咳嗽，必然导致胃外机能的下降，这就是常常容易反复发作。这个你看啊，咱们对这咳嗽难治的因素啊，做一些大致分析，这儿我只有见到具体病例才好说。一个是病因多，风寒暑湿燥火，甚至移动，啥时候这个移动嘛，都能引起。注意，咳嗽不利于肺，不止于肺；咳嗽不利于肺，不止于肺。第二，病机的复杂，非常多。第三，咳嗽在我们的
题目就做咳嗽，不是做实验，是做临床，从临床角度来研究。实际上，最多紫外感染率上是这个交叉这种类型才导致的问题复发。这个以下我要通过每一个病例给大家讲一讲。这个大概是在2002年，安全部一位退休的局长，此人是当年49年，就是那个破获那个美国人到天安门安排迫击炮，这个炮攻天安门，他是当年的侦查员，现在已经是老头子退休了。这个中央保洁的这种投资都来找我，找院长，然后院长找我，咳嗽到什么程度？满头大汗，不能平卧，不能同时连续吐出2个字来，咳嗽各种症结的要都没有。所以我跟大家还要再说明一句话：西医老讲究正咳，中医绝没有这个词儿。止咳，由于咳嗽的病人多，所以西医就说我找一个重的地方把你抓住，麻醉剂镇咳。有时候这个也镇不完。我刚才说这一位首长啊，这是历史上一个工厂立功的，这阵儿都是什么咳嗽先治，满头大汗不能同时出2个，连续不能有2个字出来。我礼拜天他们把我紧急找去病房上去，要是搞不定，这个可是太难受了。咱们这个3级家长医院，这个什么活儿做不了，这简直是没法交代。我去了以后啊，根据他的状况，7天1副中药，再然后来个8副罐。大家不要对这个吊床小技小看，这个地方一罐下去。这个啊，大家知道这地方吧？这个拔罐要怎么拔呢？要头低下，不敢头，这个就是把肉给揪住，蹦子掉。头低下一拔，连拔3罐，背后是肺腧穴加肩颈穴。大概我跟他一会儿这个用这个土办法给他一张，7天中药1服。当天晚上，老爷子就睡平了。后来我就给他调治一段，2年没找我，说2年没平安无事，今年又来了，哎呀，这个又不灵了，今年开始他又咳上了。我说又到那个劲儿上来了，说那个还没有到。我说那个咱就慢慢来吧。又来了3、4次，这个也就搞定了。天天一病人，咳着又绝。咳得完就空倒了，咳着又绝，此人一定是肺和肝的关系。木火行经，重用什么？代葛散生之决明，刮龙之背，缺陷地龙，疯了，已经用人都用倒了。这第2次对起来已经说了，现在用倒已经解决了，现在还是有点咳嗽，慢慢再解决了。飞机场来了一个飞行员，咳嗽半年自救。我来了把这个病人看完以后，他说能不能解决？我说那当然，一定解决，只是次数多少。如果解决不了，我这个坏了我的名声。当时我开了一个方，是咱们治痹症的那个方。可我一个进修大夫对我说：“哎呀，姜老师，这个咋能治好？”我说下一周再说，你不用说。我说他下一周来不来？我说他一定来，我有足够的把握，他下一周要来。你不用跟他说，就完了吧，别他走吧。下一周来的说基本好了。那个进修大夫说：“这个怎么回事？这个我就
要理解一下大概。借咳就治咳，借咳嗽不要治咳嗽，才叫治咳嗽。什么意思？治病的求愈，本者本于营养，本于病机。这个人是风寒湿入于肺络，就得驱寒风湿的方法来解决。你要是那么想的话呢，咱们是把咱们这个教科书旁这个中药学和方剂学治咳嗽的方药，一火炉上一张好就谈事情，那不是都解决了？那不是咳嗽药都堆积吗？那是一定不能解决问题，因为它完全不符合病人所处的状态。这个我这个电脑里边大概储存了近5、6年的几万份病历。这个电脑里的病历是我研究生的教材，临床研究生你就读学这份教材。你把这个教材学会，病人学会了，你的医疗技术就上去了。因为医疗技术最早是到病人身上说话，搞定搞不定，你就不要说别的，疗效是定道理。你要说是跟做当的，不要说名医，凑合个医生也要看好2个病。有一年我感冒了，里头咳嗽，吭咳嗽，门口有病人，这大夫自己到那儿咳嗽，还给人家看病。我说这大夫迟早死路一条，你就不用来了。他小气啊，你怎么听见了？我说当然，你说我是不是死路一条？我这个不看能行吗？你口挂上来，我能不看吗？咱们呀，我以下以一部分病例来给大家解释这个从状态如何考虑这个病人。这个从状态考虑啊，首先还有一个，至少有3个因素啊。到3意思2、3，3才为多因素多过程东西。再一个呢，我在这几十年发现这个中药有一个角药，3角形的角。过去咱不是有药对吗？现在我觉得这个药对不够剪裁，这个脚印3角形，知道吗？你看这个三峡大坝，我去看了一下，三峡大坝最后那个拦截啊，就怎么样把那个口水挡，最后啊就做了一些这个多面体这种3角形，这个扔下去，那个面和这个一擦，那个一擦，河流难，江水难。否则石头再大，价值都不足。我储存病案，所以这个名字都是真实的，就不能做这个资料引入了。引入时候不能把人家名字给人家写出去了。这个是因为我的这些原始病的收入，所以这个都是真实名字。本来你要做文献要有打叉的，不能把人家姓名报出。揭开咳嗽女生，你看什么玩意儿都漏了。经上头发啊，脏清火，头血里肺门，咳嗽生重耳，咽痒耳，咽不口干，咳嗽整夜咳嗽不能入睡，这么舌苔外向，大家看看这个意思是怎么个意思？大家先装模这个分析是不是这个思路比较好治啊？说这个，哎，就是风寒嘛，风血里肺丸是指风寒，完全是，这北京的都不效，那咱这边头就太棒啊棒。你看啊，当时注意这个病人风寒地域经络及肺内虚，所以我们的综合治疗的手段是大椎给它针刺裂开，这些地方压个洞，耳穴上给它压起个毛孔一条。说这个有什么意思？你不要小看这个意思。这中医这技术，它就是看起来是调补小病，走起来它是治大病。
大家看看啊，大家看看这块儿，杏仁松子荆芥金阔草，茯苓瓜蒌胶木，半夏麻花，黄芩知贝母，知甘草吃白芍。看见第二条，我故意把这个鱼死一案的剂量给大家复述。日本人曾经说过中医不传子民，盖在于体量，我认为是有道理。我跟他传，他也学不会啊。这个就正如我放的盐是多少，就是看不着这个人我就知道。你不看这个人，你怎么知道给他下多少盐，放多少佐料？所以药量是要根据那个人一看状态一看就想出药量，要练到这个技术才对。大家看看这个方子有什么特殊没有？后边能不能看见？咱们就这个问题，你们现在谁有问题就给我提一提，我给你再解释。看明白没？一共开了2瓶的药，针灸了一下，咳嗽打起来了半天。你看这是哪一天的？11月30号，那是哪一天看的？看这个16号，2礼拜多。吃了2副药，咳嗽就好了，药吃完咳嗽不去了。说那个同学里这玩意也是治风寒咳嗽的呀，他怎么那个就好不了啊？不仅好不了，你把它好上点也行，它一针都不好。差之毫厘，失之千里。大家对这个药方和这个处理有什么问题？咱们从现在就说，因为顾客是在这儿听过的。有什么疑问没有啊？刚才那个病史里面介绍，这个病人平时上火，对中医来说应该是有阴虚症状。对。但是这个辨证你这个病机是脾气偏疏，腹感风寒咳嗽。对。这个怎么样理解这个用药？对，好。你是这么个问题啊？来，回来我这块儿。这个人啊，确实容易很上火，所以他的这个风寒就有化火的趋势。再不要治疗，他就完全化火了。因此这个方里头，看见了吗？黄芩、知母贝。大概有这么个量就正好合适，看见了没有？黄芩15克，知贝5个10克，知母10克，知母黄芩是清肺治火。假如不存在这个问题，这个病人不会化火，也就不需要用这个药。这就是刚才所说的那个基点。还有什么问题？大家注意了没有？我大家是一个药，胶木大家明白吗？啊，这什么意思？啊，你说，金佛草就是那个薛木花的那个草啊，哎，那是紫寿散里头的主药啊，风寒的主药。注意，瓜蒌与胶木。胶木瓜蒌本为一个成方，肺波雄的方，治胸水的方，瓜蒌胶木汤，肺波雄温和医学的方，胶木治咳嗽，特别治的晚上睡着的咳嗽，什么意思？夜间的话呢，阴阳交错。大家要知道，乌梅汤里头是有花椒，对不对？如果没有这个胶木，花椒1克，但是量要少，太麻了，3克就可以。这个病人由于有脾气虚，所以用党参，用补药。党参苏叶，大家知道这是什么？生苏叶啊，
对，对不对？这个病人也有一定的陈皮、橘红和半夏，是不是2成？这种咳嗽它是有痰的吗？那么说，针灸耳穴有意思，经络一闭阻，肺气不能血塞，咳嗽就产生了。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情况，大家知道，人和体内是一个整体，体内的气要出来，环境的气要进去，两者在哪里交换？就在咽喉里交换。所以外感病，你看，首先不是嗓子哑了，就是喉咙疼了，就咳嗽。还有是天气通于肺，这就这么理解。但是里头的热气它要出来呀，所以在天气寒冷的时候，内火容易旺，交换。这个是下边写的这么题。我们来分析这个病的话，风寒湿肺是第一病题，脾虚气郁湿阻是第二病题，痰热郁肺、风寒化热为潜在的病题。3个层次3点都有了吗？针对这3点，我们要用麻黄警戒杏仁、附子叶、焦木散寒去除肌肉去肺，杏仁降气，半夏降脾气。常规辩证认为，干咳无痰是燥热，但具体的来说，本例患者不需要用沙参入肺，用的沙参会使这个药物慢，也会。假如你这个病人再给吃上一碗养阴清肺丸，能好不能好？慢，过2天再好。招比较软，容易贴滞。所以患者脾气虚水之类的，气机不畅，气不化水，经不上达，这么一个原因。我们在升降处入气味，这个话在具体病例上是有体现的。所以不要说是他这个不对。一个是第一病题，重点；第二病题，潜在的病题和针对这些病题所采取的措施。有经络的开通经络，血通经络，让它就水管嘛，水管子你要打开开关呀，否则它都憋住了。看这个注意啊，常常的咳嗽病人都是有痰，干咳无痰指的是患者说他没有痰吐出来。凡是咳嗽多多少少、大大小小，总是有一点点痰到肺里面，这个是一定的。那么我们把这个诸多的因素，看苔形黄了，不化热了，注意已经影响一定的肝气。这样的话，有一个很重要的治疗思想，就是对于肺的收敛肺气的能力。常常说血肺止咳，你要说他裂肺止咳，好像是那个人虚的呀，该吃米圈了，该这种肺这么收敛，那不一定。全头拉回来才能打人。肺的功能没有正肺气的收敛，就没有肺气的扶降缺乏。所以麻黄配五味子加半夏这3个小药，就五味子是治咳嗽的，这3个小药就是麻黄、五味子、治半夏。这个我经常写治半夏，为什么？你要写上个姜半夏，他说没有；你说写个法半夏，他说没有。最后我说这凑合吧，写上治半夏，你这个怎么治都行啊。你这个很难。现在我们当中医已经不能由我们去选择药了，是药选择你了。注意这个裂肺，不会裂肺怎么会选肺？这个病人着凉以后咳嗽痰多，夜间不能停，曾有痰
看着热退咳嗽，大量的白黏苔上下四口，咳嗽严重，平躺四口批发气管炎、肺性病、冠心病，舌淡不恋爱，胎薄少病，外程希尔人皆体。这个病人呢，是一个台胞家属。那个年他这犯病的前1个月，我正在台北。他说我这回好不了了。这个人还有一个感觉，就是这回这个咳嗽的这样好像又玩又要过去了。他说他实在不行了，我就买个机票到台北去找你去，可你不回来，因为他看了好多遍这个病。正好我刚上班，他怎么就来？哎呀，你可回来了！那结果这都是21号的事情。分析这个病人的状态，他由于有心内伤疾，这个内伤疾中有病，西医的冠心病，心肺同居上焦。那么你要是把它这个理解成西医的说心因性的咳嗽，那也不正确，因为不是那么回事。大家看看啊，心气不足，痰饮不退，因为心气不足，心阳不能够运行，痰饮就停就止。那么我们分析的这个情况，大家明白这个吧？麻黄附细心泡，看出来了吧？后边人看没看见这个？你们能看见这个字吗？哎呀，我看见字那个费劲。芝麻黄6克，泡附子6克，细辛3克，生艾叶9克，党参10克，苏子叶各10克，炙甘草10克，黄芩12克，胶木6克，郁金10克，知母10克，金佛草15克，紫约15克，熟大黄5克，赤白芍各12克，草杏仁9克，百术10克。阴阳水体，何为阴阳水？1碗开水，1碗凉水，这么个意思。什么意思？调和阴阳。1碗开水，1碗凉水。大家现在看看这个方法，到这一页上，大家看有什么感觉？啊？谁有什么问题？就拿这个大黄也是这个。啊，对，你说这个熟大黄的问题是吧？注意啊，大量白黏苔。大黄在《本草纲下是一个降气祛痰药，推陈至新。大家现在多把大黄当成去瘀生清、通大便，没理解它这个降痰气的作用。这个地方是降痰气的。看看啊，9月28日，这都是月史记录，知道。咳嗽减轻，仍然是列重平素为，但痰量有些减少。X 光消片复航慢子感染，加强扶正与泻肺之力。你看，这一次的话加了好几个。除大黄是泻肺作用，这肺与大肠相表里，本身这个大黄也能泻肺。也国庆节长假，看见了吧？这开了又开了一个第二。大家看看这6副是不是简单啊？瓜蒌、桂树、杏仁，这是党参15克，这个都是党参。第3回的法就说的瓜蒌、桂、杏仁、黄芪、党参、黄芪、百合、百术、当归、紫月和甘草。这为什么到第3回呢？心阳已经基本好了，再又下去没有意义，完全改成平曹的方，
益气、养阴、化痰、调和肺气、胃气，这肺气，是不是第三个？10月12日，这个是过节节了，2个方都吃完了，父子的任务已经完成了，我们进一步调整健康，变成这个毛细肺、瓜楼、肝阳、松子、听力。老兵，你看看这一回的大伙给我到这个点位上，这次治疗完了，这个病人这1年来是变好。大家看看啊，此人精阳不足，肺气顺经归，阳虚内寒，不感寒气，两寒相感，内外相通，一生中阳精分，引动了寒浊至肺气上逆而咳嗽。病痰饮者当以温药和子，这个是要有热药，因为第一思想，虚人外感，浮虚症，虚浮症大行，要蒙头清凉，在益气温阳益气的同时，要化痰和血。第二症的重点呢，要加强化痰，这地方。那么他那个病死的感。就是说他要顶不住了，已经在2症已经解决了。我们再继续看，赵四这个人啊，70岁，我到北京20来年都一直看，他和他一家人看病。这个里头有个参差。有一次我们在咱们记者室的大夫给他开这个桂子汤，开的一点都不错，这个人吃了就干。全身跟着火一样，这赶紧找我来说给我告状，这个医生开错了。我说按你这表现可没开错，按你这个人可是开错了，我不会给你开，不等于别人我给你开。这人现在他来，一家人都阴虚体质，高血压，这是一个，后边完全看不着吗？看不着，因为我就读一遍了。着凉后咳嗽，咽干燥，痰少痒，气短，头又胀，两目干涩，高血压5夜慢自食，血压150手，舌动火，苔切肉，脉血洗。这个病人怎么治？肝阳亢，肺阴不足，秋燥当令，同气将秋，不火行经。生石决明30克，瓜蒌30克，羚羊角粉0.6克，黄芩15克，北桑参15克，牛蒡子15克，枇杷叶10克，毛豆根葛15克，象贝母15克，桑叶15克，草杏仁10克，玉酒10克，芝麻5克。这是包。19号，头不胀，看血少，痰少，头胀不成，咳嗽解，咽喉干。第二回加了菊花和白吉利，白吉利这个药啊，可以疏肝和胃，可以平清病头，可以平肝。第三种的话呢，第4种的话呢，第3种的话呢，变成一个中成药调理解决了。咳嗽粉外感和内伤，它是一个，你看素体阴液不足，阴虚偏阳康这么一个状态。秋燥以来，那就发生了这个，所以要清经平补肉肺止咳。这个这上记住了，这个在吃一次桂子汤。他的体质阴虚，吃桂子汤也有惹出来麻烦。这个病例今年7月的一个出，看咳嗽发作3年，感冒后咳嗽，大概什么从节到7月那有多长时间？
一直都缓解不了。它是啜泣呀，这个到底这个肺结肠有没有医生？看看，抽泣、咳嗽、少量茅台，午后劳累都可以加重，说话多、气短、幽默、口干鼻子痒、大便溏、小便血、舌淡烂，还有多好饮水。风寒不与肺用，脾肾虚，而且阳气虚。大家注意啊，这个病人说是阳气虚，为什么没有父子？大家看明白这个？不是认为所有的阳气虚就是吃父子，那也是把握不住的病情。这个病人吃父子反倒不好。麻黄薏米、杏仁、甘草，什么方？麻杏益肝汤，对不对？这个我的一个用法叫三泻汤，泻毛、泻宁脾、泻寒，三个泻。三泻是个叫药，补脾肾阳气。中医的药性都是人为应用药过程中的体会。还人们的虚实随医生的感觉而流动，不能里面他写的说是寒，你没体会。我体会到马齿芥是一味补药，马齿芥补气养血，特别适合于消渴病人。当然，它清热解毒也是公认的。我自以为这点体会有点不到此处。结果后来查《本草》《滇南本草》上边人家古人就写着马齿芥补气养血，看来人家体会在写，咱们是没有发明起来。药性是理解出来的，体会出来的。所以你不要以为清热解毒的药就不是补药，蒲公英也是补药，在清热解毒的基础上能补肾。肾是清虚，这个药性是要你个人理解、个人体会。正如你尝的那个花椒是麻的，生姜是辣的，蒜是有蒜味儿，这个也是有邪味儿，这个是你自己心中认为的。大家看见了吗？肾阳虚，有的八经变，也有的化痰的阳气。这样的一个病人，单纯用一个常规的辨证，不探讨他所蕴含的状态，不可能解决。所以几个月来为什么差别并不大？说起来这一些雕虫小技，这两样药我们也都知道，知道那阵儿怎么就把它搞定了，搞定了。第二种，这都是20号，看见了吗？已经解释了。这个8月3号，这个病人好像最近还该来了，好像最近还没有来，因为这是一个人物，他肯定是要来的，因为他疾病，还要我跟大家说啊，医生啊有种种的差距。同样一个感冒，你去把它寒症热刺、热症寒刺把它弄，是一个医疗术语。你把它四面八方整个状态调整好，又是一个效果。我这儿的好多病人来跟我说过这样的话：自己这次看了这2年没反应，或者说好是好了，好像是压着的，光正的咳了没调节好，最后都要把它踢开让你受。中医最后就要调理生活。好，这个我提错了。这个还没过3个啊。你看第3次10号啊，我把这个2个都姓刘，那个也姓刘，是吧？哎，这个第3个大家看见了吗？第3个大家可以说加了叶肺药，加了壳子。为什么这个有桑叶杏仁出来的？
这会生气源儿，生养脾虚嘛。